大家好，今天默默看看买要介绍给大家的是惠乐这一款的工具车。那它这个车呢，是说3岁以上的小朋友可以玩。你有没有看到它这边的轮胎都是可拆卸式的哦？然后还有前面这个引擎也是可以拆下来的，但是十字的。然后这个是6角的，轮胎都可以拆。那还有个我觉得很厉害的是，它这个是电动起子机耶，你看，往下是另外一个方向，往上是顺时针，往下是顺时针，往上是逆时针，然后就可以搭配这个头，或是十字的头，这样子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装上去，然后就可以转，转不动还会咔。然后就可以把这个那个轮胎给解下来，可以训练小朋友的那个协和能力。那这个就是手动的螺丝起子，那这里有个6角的，还有一个小锤子，然后这边就是可以，它是可以这样子，可以打开的。它下面还有螺牙。我们家小朋友玩这个就可以安静好几分钟，解放爸妈。这边可以转，然后这个就是可以敲的，搭配锤子的，整台车的样貌推荐给大家哦。它可以装电池，底部装电池，它会有音乐，然后可以走。这个就是它会撞到东西，还会转弯。开始走，这样还有声光，推荐给家里有差不多3到5岁的小朋友哦。拜拜。